再见莫兰德，报辽篮签约 NBA 大外援，国伦激动，球迷沸腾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。在视频开始，还是烦劳各位朋友啊，能够点点赞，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和大家说一下 CBA 的最新情况。目前来看 ，CBA 的第二阶段已经正式的结束了。可以说，随着第二阶段结束之后呢，中国男篮将会迎来世预赛第六个窗口期，也将会正式集结。目前来看，中国男篮虽然说已经进入了世界杯，但是呢，随着新帅切尔西维奇接过中国男篮教鞭之后呢，他确实需要熟悉更多的选手。我们期待呢，中国男篮能够在世界杯中取得好的成绩。作为上个赛季的卫冕冠军，辽篮来说，这个赛季确实遭遇了很多困难，但是目前来看，球队呢还在有条不紊的进行着备战训练，希望能够在第三阶段，包括季后赛中取得好的成绩。但是呢，球队的内线方面确实有点捉襟见肘。在大韩受伤之后呢，虽然说引进了桑姆森，但是目前来看，桑姆森的技战力呢还是有点差，而且呢，他不是纯正的五号位选手。就在此前，也是据多家媒体曝光，辽篮正在积极的引进一名五号位选手，因为大外援莫兰德的归期呢，目前来说还没有确定。因为这个赛季莫兰德啊受到伤病的困扰，回归球队的时间呢可能会再一步延迟。但是球队呢还是希望能够引进一个好的五号位，争取能够弥补莫兰德缺阵的一个空缺吧。就在近日呢，也是据多家媒体曝光，辽篮正在与 NBA 的悍将梅耶斯莱昂纳多进行接触。莱昂纳德呢是一名身高2米1以上的内线球员，在2012年的时候呢，通过选秀进入 NBA 联赛，先后效力于开拓者队、热火队。莱昂纳德整个 NBA 生涯出战447场，场均能够贡献5.6分、3.9个篮板的数据。虽然说得分并不是很高，但是呢，莱昂纳德进攻手段非常丰富，有着一个非常不错的投篮。这样一个大个子选手呢，对于辽篮来说确实帮助非常大吧。如果辽篮队能够顺利的签约莱昂纳德的话，可以说只能和莫兰德说再见了。因为在此前，辽篮队是正式的取消了莫兰德的优先续约权，从中可以看出呢，也是对于莫兰德非常失望吧。随着球队有可能签约新的大外援，我们希望呢，这个赛季辽篮队能够再次的冲击总冠军。作为球队的核心，郭艾伦也是非常激动，因为目前来看，如果内线得以补强的话，对于球队的帮助确实非常巨大。作为球迷来说，彻底的沸腾了。我们希望呢，这个赛季辽篮队能够再次的获得总冠军，争取成就一个王朝。这是作为喜欢辽篮球迷的一个共同愿望吧。好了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，咱们下期再聊。